好，法师、各位师兄，阿弥陀佛。因为这个礼拜是文殊师利菩萨的圣诞，农历的四月四号，所以今天我们会从文殊师利菩萨的十大愿来跟大家来研习。那么大家知道，文殊师利菩萨代表的是般若智慧，那么智中有悲。文殊师利菩萨的法相常常就是像我们右边这个文殊师利菩萨的法相一样，那么左手有般若缺、般若经典、宝缺，那么右手拿的是文殊剑。那么不管是有没有骑着这个象，骑着狮子，那么实际上文殊师利菩萨代表着都是般若智慧。那么我们也知道，文殊师利菩萨他是七佛之师，也是诸佛之母。那么过去也已经早已成佛。那么佛号呢是这个龙种上如来。那么这些已经成佛的佛祖，以师利菩萨的身份来相助佛陀。那么我们知道，释迦牟尼佛左右胁侍有文殊师利菩萨、普贤菩萨，那么代表着这一席的娑婆教主。那么释迦牟尼佛有不同期的展现左右的胁侍，那么在所谓的这样的释迦三圣，我们就明白，在整个菩萨道里面，那么就是文殊师利菩萨为释迦牟尼佛的上首弟子。文殊师利菩萨在汉地五台山，那么是他的道场。所谓的五台代表就是五方佛智，代表就是五方五智。那么这样的象征也代表着是五毒般若，我们常说的烦恼转成般若的智慧。那么在人世间，它是一个娑婆烦恼的世界。那么五台山所告诉我们的是要将我们所有的一切五毒转成般若的智慧，而成就五智的佛性。那么文殊师利菩萨几个我们比较知道的故事，那么包括善财童子。那么善财童子他能够依照文殊菩萨的指示，那么做了53餐，最后再回去依止文殊师利菩萨。那么当然文殊菩萨观看因缘跟善财童子，让他自己决定要在什么地方继续的修行。那么善财童子选择了观音菩萨做观音菩萨的胁侍。那么大家明白，实际上文殊菩萨他以再来现菩萨相来广利有情，在这个娑婆来协助释迦牟尼佛，那么也让许多能够在修行的路上能够开显所有一切有情的般若智慧。那么这把文殊师利菩萨的文殊剑，那么代表着就是斩断所有我们的无明烦恼，并且像金刚不坏的佛性，能够坚固我们的般若自性。那么能斩断所有一切的内外魔，并且能够消除、遣除所有一切修行的障碍。所以我们也明白，文殊剑也是文殊师利菩萨的，我们讲它的象征。那么在密圣有其他的用法。那么实际上，我们常常要求世间的智慧，也可以求文殊师利菩萨。文殊师利菩萨在世间话来讲，代表的是理性。这个理性就是理智。
所以在理性的基础能够开显我们的自信。那么在我们常讲的在情感上面就化为大爱，对于我们常常所说的要将我们的心量要能够有同理心来将我们的心量推己及人，那么能够自他交换，能够发起大慈悲心。那么理性是让我们兼顾自己的佛性，那么兼顾自己的愿力。所以我们现在就一起来研习文殊师利菩萨的十大愿。那么大家也明白，例如说普贤菩萨也有十大愿，那么许多的菩萨有十大或十二大愿。我们要知道所有的愿它是成就的根本。那么我们常讲的四弘誓愿，那么实质上只是不同的角度不同的方便。那么我们用这样的心去看研习这个诸佛菩萨的愿力，就不会觉得哦好难记哦，这边有十大愿，那边有十大愿，我到底要怎么做。其实你把它融通以后，你会发现这个愿力我们本来就具足，而且我们可以真的融入于心。所以我们现在啊，就来看看文殊师利菩萨是怎么样在愿里面能够行，能够成就。我们恭诵这个文殊师利菩萨的愿。那么依者大愿，若有一些众生所生三界，或我作他作，随缘受化，自空五境之主，八定四禅之主，梵王六欲之主，地势诸天之主，四天四轮之主，诸神龙王之主，八部鬼神之主，守护佛法之主，伽蓝宫殿之主，四大慈氏之主，金刚监牢之主，护国善神之主，大国小国之主，肃善世王之主，统领诸君主，都摄所守主，所有水陆是生，胎卵湿化，九类蠢动，一切寒灵同生三世愿佛之见，或未闻我名，令愿得闻；即闻我名于我法中，令一切有情尽发菩提，回向大圣修无上道。若有众生以法药示医，救疗诸疾，历数算计，工巧博弈，试点文笔，歌咏赞叹，讲论细处，导以度人，随类同事，皆引世俗，令发菩提，正见正受，共我有缘得入佛道。首先我们要明白，第一个大愿几乎涵跨所有三界，这里面包括所有修行的次第，四空五境，八定四禅，以及在天界的梵王，那么第四诸天，所有一切的四天四轮，所有诸神道，这个神龙王部、鬼神部，所有护法，一切的宫殿、宫殿主，这个宫殿可能有神道，也不管是在哪一天的神道，他们都有自己的宫殿。那么所有的四大十士、四大天王，所有的金刚，所有的这些宫殿、善神等等，所有胎卵湿化，那么所有的一切有情还没有得道者，得到成佛者，都宁愿能够跟这个文殊师利菩萨结下这个共我有缘得入佛道。那么希望所有的有情都能够发菩提正见，那么正受。那么文殊师利菩萨的愿里面的我，就像释迦牟尼佛所讲的，天上地上，天下地上，唯我独尊。意思这个我的意思是指自性的菩提佛性，不是指我们世俗所讲的我。那么今天文殊师利菩萨以本来成就如来的这样的法身，那么用这样的人世间的愿力来让众生成就，
所以这个我指的是菩提，指的是佛性。所以今天我们也明白，我们今天在修禅，在学佛，我们依止的是自己的佛性。所以今天文殊师利菩萨第一个愿讲的就是愿所有一切众生皆成佛，不管你现在是在哪一道，只要还没有成佛，悉皆成佛。对，大家明白，这个就是我们上个礼拜讲的发心正确。今天文殊师利菩萨第一个愿就是度尽所有一切未成佛的众生。那么我们在恭诵第二大愿：二者大愿，若有众生毁谤于我，嗔恚于我，行害杀我，世人于我自他常生怨恨，不能得解，愿共我有缘，令发菩提的心。那么这里面所要结缘跟度化启发菩提的，是心中有嗔有怨的，而且不能得解的一切有情。我们知道我们的发心，其中要发四无量心里面的慈悲喜舍，特别是愿亲平等，是在舍上面的功夫。那么今天这个愿也是我们所讲的逆境，也是我们所讲的忍辱波罗蜜。我们今天要能够明白，当时提婆达多障碍佛陀的时候，虽然所有的佛弟子都觉得非常的不应该，但是佛陀他的看法是认为今天提婆达多是迷。那么提婆达多在下地狱之前，佛陀也跟他说，你会因为助我成道而下地狱，不会真正的像地狱苦那样的过。那么意思就是说，今天即使有人家对我们是恶意或者无意或者误解，那么来分化我们，毁谤我们，用嗔恨心来对我们，那么实质上是在成就我们。如果我们今天像佛一样没有一丝毫的嗔恨心，那代表着我们今天所谓的嗔的种子已经灭尽。如果我们发现对方的嗔心能够让我们的心动，那么代表这位善知识是让我们自己知道自己的修行还没有办法清净。那么相反的，更应该来度他。所以我们一直也在用慈悲跟空性来对待所有一切的境。今天文殊师利菩萨也是一样，即使来考我们的是这么样的逆境，那么还是一样愿发菩提之心。因为文殊菩萨他是无我的空性智慧，他跟佛陀一样，不会有所谓的嗔恨的这样的情绪，乃至于去悲悯他受嗔火之毒，身不由己，乃至于去感恩他来历练激励自己的修行。那么也希望这样的功德能让他开显他的般若自性。那么这个也是四无量心里面的愿亲平等，也因为这样心量广大，没有差别，没有烦恼。如果今天文殊师利菩萨他还有自我的这种想法，那么今天没有办法愿意去跟这些逆缘结这些缘。所以今天文殊菩萨的第二大愿是希望这些怨恨，假设他不能得解，那么希望说都能够
共我有缘，令发菩提之心。所以第二个大愿讲的是，在菩提心怎么样面对逆境逆缘的时候，还是要能够升起了要利益这些逆缘的这样的愿力。就像我们今天知道五阴烦恼魔，五阴烦恼魔在我们的所谓的六根六尘来障碍，让我们的心不能得见清净。而我们要怎么样来对治它？当然还是要感恩它，让我们从逆境里面能够反闻自性，能够反求诸己，然后借这个境来修炼自己的五智光明。那么实质上这一点就有一点像除盖障菩萨，除盖障菩萨的愿力也是一样。那么他今天除盖障菩萨也有拿着一把剑，这一把剑跟文殊剑的这个意思是非常的相像。那么我们也明白虚空藏菩萨，虚空中菩萨也一样心即虚空，那么一样所显现的是所有法界蓝色的这种光。那么我们就明白今天实质上佛菩萨他手上所拿的法器跟他的愿力有这样的圣意的诸圣的意思。所以我们就明白第二大愿，就是因为我们修行往往不喜欢碰到逆境逆缘，那么文殊菩萨也告诉我们，我们应该还是要借由这个因缘来度化那些逆境。那么在恭诵第三大愿，三者大愿，若有众生爱念我身，欲心见我，求得于我，于我身上，于他身上，盛行残取，邪见倾倒，那么有的是写颠倒，即生尽行不尽行，诸恶不善，愿共有缘，令发菩提之心。在修行的过程，过去可能有善因缘，有恶因缘，有时候我们观看因缘，知道这是过去的眷属缘，或者说结下一些善的缘，那么这些缘它会用清净乃至于不清净的心来跟我们互动。那么诸事业菩萨也愿意用这样的因缘来让这些所谓的欲心见我，那么有求于这些缘能够转为法缘，转为成佛的因缘。所以今天所谓的恩怨情仇，我们一方面要放下，二方面要提起。放下的是凡尘的这些缘，提起的是法缘。我们也常说所有这一切六亲眷属，那么放大天下虚空都是六亲眷属。那么当所有自性转成波罗，转成五智的时候，所有这些因缘就变成我们的法缘，我们的法友，我们的同修。那么今天也是一样，就算别人用很正面的要来护持我们，对待我们，那么不管他是不是有求或无求，我们都应该心里明明白白，要能够启发他的自信。文殊菩萨代表的是佛性，一切修行以佛性为依归，不只是愿真慧要转成佛缘法缘，乃至于爱的别离也要转成放下执着跟大爱。所以第三个大愿就是告诉大家要将这些因缘都能够转成法缘。那么在恭诵第四大愿，四者大愿，若有众生轻慢于我，疑虑于我，狂压于我，狂妄于我，毁谤三宝，争戏贤良，欺凌一切长生不善，
共我有缘令发菩提之心。即使有众生傲慢轻视我们，对我们不信怀疑，乃至于毁谤，乃至于要压迫冤枉我们，乃至于在外面造谣，用心机来设计我们，乃至于他犯下更重的罪，毁谤三宝、谤佛的罪，这么重的罪，甚至于嫉妒我们、嫉妒其他的贤良，那么欺负一切好欺负的善人，这样不善的缘，我们都要转成让他启发佛性的法缘。这样难度的众生，我们都不能放弃，因为众生在还没有找到自信的我本来的菩提之前，都是在意识的层面随境而转，他的情绪、他的意念都不是自己做主，都是自信的贪嗔痴忌慢做主。有的是讲疑慢、怀疑、傲慢、嫉妒，这样的一切的缘，我们也一样要能够发心去转去度。那么这一点也是我们成就自信佛性的资粮。从前面到现在的四个愿，除了一开始的发心殊胜，到后面的这些境，就是我们修自信佛性怎么样被境转而去转境的功夫。我们今天即使发愿要利益一切的众生，众生他的冤亲债主，他的业力会反扑，乃至于反扑到我们的身上，可能会造成别人的轻慢、怀疑、毁谤、嫉妒。那么这些，我们还是要愿发菩提的心，乃至于像地藏菩萨一样，到地狱里面，都下地狱了，还要救他。佛陀也是一样，提婆达多这样的三番五次的要害他，其实提婆达多是嫉妒他，嫉妒他，嫉妒佛陀的成就。佛陀到最后还是要度他，所以今天这个愿不是只有文殊师利菩萨这样，佛陀也是一样。我们在恭诵第五大愿，五者大愿，若有众生见我、博我、惭我、愧我、敬重于我、不敬重于我、防我、不防我、用我、不用我、取我、不取我、求我、不求我、要我、不要我、从我、不从我、见我、不见我、愿悉共我有缘令发菩提之心。那么这里面就比较平，没有比较强烈的这个恩怨情仇。即使跟我们结了缘，不管他见不见我们，不管他是不是尊重我们，不管他有没有妨碍我们，我们就用慈悲喜舍这样的平等没有差别的，那么去利益，去发这个心，也就是说我们没有差别相。今天我们自信佛性对佛性，没有一切的相，没有其他的想，那么这个是最清净无染的法性。那今天文殊师利菩萨也不会有所谓的眷属心，也就是他不会有说这个人我比较喜欢，这个人不喜欢，这个人是我的眷属，那个人不是我的眷属，这样的差别。那么或许在世俗上的看法
会觉得这个人为什么都没有一点感情，我对你这么好，你对我却不这么好，或者是会觉得说你不公平。但是实际上在佛性里面是平等的，那是因为人在种种的因缘流转里面有结下种种不同的因缘，但是这种种不同的因缘本来是毕竟空，你要解决这些因缘的问题，除了用方便法以外，自性的佛性它是平等的，所以它是由真空里面所产生不二的妙有。那么这里面怎么样的因缘，用怎么样的八万四千法，都必须回归到今天文殊师利菩萨的愿，就是不管我们跟外缘是怎么样的差别，内性的利他心、菩提心是无别的，只有在法上面可能稍微方便不同，那么都是希望共我有缘，令发菩提的心。所以今天不只是已经结缘的，还有未结缘的。今天文殊师利菩萨他心量希望遍虚空法界，不管你有没有见我，不管你有没有妨害我，要不要我，他都愿意度。那么当然有不同的方便，但心量是无所不包、无所不容，所以有容乃大。佛菩萨的心量就是这样，没有差别。你是外道，我不度，没有这个；你不恭敬我，我不度你，没有这个；你不顺我的意，我不度你，没有这个。只有度不了，没有不度。所以我们有讲，回头是岸，只要回头，没有不度。但若执迷不悟，可能就要另外看因缘。接着我们恭诵六者大愿：若有众生常杀性命，作徒而魁会，修劣于补，愿命现前，更相伤害，无有断绝，世世相报，杀心至圣，不生悔过，卖肉取财，自养性命，如此之心者，永失人生，不相舍离对报，如是令发菩提之心。若有他人取我财物，或失我财物，我失财物，所得财物及不得者，与我有缘，令发菩提之心。即使有众生杀业非常的重，乃至于受果报而且不知道悔过，乃至于贩卖一切的性命，那么这样的人是没有办法再作为一个人，而且可能都不知道悔改，乃至于这些因为钱财而犯了各种业的这些因缘，是我们他来跟我们结的缘，可能是我们给他财物，乃至于他给我们财物，这些用财、用欲界里面的财物所跟我们结下的缘，不管这些财是怎么样的因缘，是我们供养他，还是他供养我们，是他结缘我们，还是我们主动去跟他结缘，我们都愿意度。在欲界里面，人就是用欲望在流通许多的事物。文殊师利菩萨也用这样的愿，从人的欲望、钱财去度化众生，包括犯了很重杀业的众生。那代表着说，这一位结的缘的友情，他背后有许多的冤亲债主，一大堆的怨气，这样的众生，文殊师利菩萨都愿意度他。
也就是说，今天你要度这一位所谓的杀命取财的人，你要先度化他的冤亲债主。文殊菩萨也一样有这样的愿力，愿意让所有这些恩怨能够化解，不要再流转冤冤相报。对文殊菩萨已经也在因果里面要度化众生，这里面包括就是地狱道，包括这些杀业重的可能有畜生道，那么乃至于有恶鬼道。因为如果他是为了自己的口欲，那么这就是恶鬼道。所以这一条大愿讲的就是三恶道的众生，这样的流转不休，冤冤相报，文殊菩萨都要度，都要让他们启发菩提之心，就知道说这一条叫做度尽三恶道。那么我们在供诵这个希解大愿，若有众生供养我者，我供养他者，或我造他造四色僧房、伽蓝佛塔、禅房、兰若独净之处，或我造他造一切功德，即造菩萨、诸佛形象，令他布施、修利福佑，便于法界，回向一切诸佛菩萨，令一切有情同山此福，即有他人、自己、朋友、同伴、师长、弟子，修行苦行，结身断食，破戒持戒，有形无形和尚阿舍利教导称说，听受我教，我受他教，同行同业，共我有缘，令发菩提之心。那么希解大愿讲的是同参道友在修行的过程所结下的一切缘，不管是在一个佛寺里面所结下共同造这个僧房兰若这样的因缘，或者是造菩萨的形象这样的因缘，或者是一起共修，那么同伴师长弟子这样的因缘，乃至于做断食法，乃至于持戒里面的戒师戒兄，乃至于是听受我教我受他教的师徒因缘，都愿意启发菩提的心。大家从这里就明白，今天文殊菩萨过去曾经是佛陀的师父，他现在来承师佛陀，那么善财童子来医治文殊菩萨，文殊菩萨并没有把他当成你一定要跟在我旁边，相反的鼓励善财童子去参学。那么等到历练具足，心性成熟，得到世间的一切真相，而得成就，回到文殊菩萨的时候，文殊菩萨还是尊重他，你要去哪里？所以文殊菩萨真的是做到这一点，他在整个修行的过程当中是无我的，希望尽量的帮大家成就，他没有自己的定位，说我是某某啊，你们都要来护持我。那么相反的，他愿意去成事一个成就者。所以这一条愿，我们真的能够从文殊师利菩萨的公案里面看得很清楚，所有一切觉的法缘，文殊菩萨都是帮人家成就，因为每一个众生都有佛种，都有佛性，缺乏的
就是呢一个点，一盏灯，没有，真的没有，没有办法度的总分，没有。乃至于这里面所讲的有没有持戒，乃至于破戒，我们不是看药师佛的愿力也有讲到，其中有一条就是补一切犯戒的缺。当然不能因为活菩萨有这样的愿力我们就拼命的犯戒，而是我们要感恩佛菩萨这样的心心念念的希望我们成就，而无我的没有自己的定位。五台山里面有道教，有显有密，它没有排他性。那么五方也代表着十方，东南西北中，所以也告诉我们娑婆世界也可以是一个娑婆的烦恼的世界，也可以转成一个菩提的净土。那么我们从第七个大愿就知道文殊菩萨他真的是照这个愿力在行持。我们在恭诵八者大愿：若有众生广造诸罪，堕于地狱无有出期，经无量劫受诸苦恼，从地狱出生于五趣，先作畜生，将命还于前生，复作屠驴猪狗牛羊象马奴婢仆从，倘他索债累劫赔命还他偷盗，无有休息，我于五道随行受化，长生同世教化于人，或作贫穷困苦盲聋喑哑坠下乞人，于一切众生众中同类同源同事同行，导引得入佛道，共我有缘，令发不离的心。那么这个愿讲到地狱，刚刚讲的三恶道的轮回，那么在畜生道也有，这里面也有恶鬼，因为落在这个贫穷困苦喑哑盲聋，文殊菩萨用同事，也就是自己亲身去度化他们。那么这个更让我们觉得非常的感恩，也是在许多文殊菩萨的灵感事迹里面就有许多这样的公案，真的是视线的凡夫身来应化教化这些难调的众生。就像刚刚我们讲的地藏菩萨真的到地狱去利益众生，那么文殊菩萨也是一样，今天对于犯了这么大过失这么大错的众生，文殊菩萨不会吝啬不给机会度。你说这个理性这个智慧没有大慈大悲吗？当然有，因为所有的智慧就是因为有大慈大悲才会有大智慧。对文殊师利菩萨也是一样，即使犯了大错他都愿意一起引导这些犯了错的众生，让一切的有情能够入佛道，能够发菩提心。这个也是文殊师利菩萨真的让我们感恩的地方。那么文殊菩萨有许多的示现，在五文殊里面，文殊就有五种不同的示现方便。那么在金刚部也有大威德金刚的示现。那么事实上
文殊有时候像心经的波罗佛母，乃至于妙音天母，都有不同的悲愿的视线。那么文殊他在横竖五方，乃至于上下天人地，也有不同因缘的视线。因为佛性一切的有情都有，所以文殊师利菩萨可以在所有一切的众生中能够方便实现，方便利益。那么特别对于难调的这些众生，在文殊菩萨的愿里面看得更深刻。我们在恭诵九者大愿，若有众生重视身心，我慢共高，故于我法中污泥佛法，师长弟子无惭无愧，用生佛钱菩萨财物，杀生偷盗邪行，妄语绮语恶口，两舌斗乱重视贪嗔，不减良善劫夺他财，俱为慢人不是善恶，广造十恶一切诸罪，十多阿鼻入诸地狱，从地狱出轮环六处，入生死海，诸趣恶道，愿共有缘，同业同道，随缘化变，当以救之令得出离，共我有缘，发菩提心，求无上道。那这里面讲的跟刚刚也有一样的地方，那么比较差别是这边有讲到阿鼻，讲到地狱，讲到我慢，讲到污泥佛法，因为这些都是重罪。那么这里面也讲到所谓的业海，讲到人生的死海、诸趣恶道，那么文殊菩萨都愿意去度化他们。那么也讲到师长弟子无惭无愧，也就是讲到这个师徒之间的种种的无惭无愧的犯的过失。那么这些文殊菩萨洞悉会有这样的过失发生，都愿意从这些过失里面去启发、去引导、去同事用四摄法方便 去让一切的友情能够改过，能够回头是岸。犯错的众生即使是在地狱，如果他在修行的过程还有一点点善根，菩萨都愿意用他那一点点善根再给他一次机会，但是可能要先受果报，重罪轻受，乃至于戴罪立功，这个是可以的，但是必须真诚的忏悔，也就是他真的必须愿意回头。所以天底下没有放弃任何一个众生，也没有任何一个众生是不可度的。当犯了错以后，在受果报的过程当中，就像我们现在的社会也会看他犯后的态度，看他在狱中的表现是不是真的想要重新再出发。那么如果升起了这样的心，罗菩萨会愿意在一起接引度化，让他能够成就菩提。那么这里面有许多的习气，这些愿真的也是跟着我们现在社会里面的现象，人的心讲得非常的贴切。在恭诵十者大愿，若有众生当于我法，若我有缘，若我无缘，同我大愿，则是我身，
共我无别，形似无量心，心等虚空，广度有情，无有修歇。愿达菩提，登正觉路，大圣曼殊，以圣性愿力，不入三界，亦不出三界，心如虚空，常在如来清净性海，真如藏中，安住法界，遍在众生心识体性，曼殊师利言：我有大愿，以圣性力加持有情，令罪垢消灭，得入菩提诸圣佛果。这是名菩萨十种大愿。如是曼殊师利发广大愿已，三千大千世界六种震动，天与曼陀罗华漫满虚空，其实大会诸众尽见其华，同时赞叹曼殊大士胜利自在不可思议不可言说。尔时诸大会众咸皆欢喜，信受奉行。那么这个十大愿是出自于这个《大圣瑜伽金刚性海曼殊师利千臂千波大教王经》那么里面。那么第十大愿讲的就是佛性。那么在佛性里面是没有差别的，不管跟自己有没有缘，整个虚空就是佛性，整个愿也就是他的身。那么心等虚空，形似无量心，慈悲喜舍，而且无有修歇。所以这四个字才是真正的辛苦的地方。文殊师利菩萨在利益众生是没有休息的，希望争取每一分每一秒能够让一切的友情每一分每一秒提早能够解脱，能够见性，并且文殊菩萨的自性里面也没有分有没有入出三界，愿度尽众生，当然心系愿力都在三界，但是整个分与欲的八八化三身是骗虚空法界无量义的化身，所以也不出三界，也不入三界。那么这里面就是我们讲的入一切的法界体性，譬如性海，安住在法界。那么所有的心佛众生不二，所以遍在众生心智体性。那么文殊师利菩萨用他所谓的圣心力，也就是自性的佛性。那么我们对于圣这个字有这个我们讲的四圣有一定的定义，他用这样的愿安住法界，那么用这样的光明加持一切的友情，清净所有一切友情的罪垢，那么能够成就菩提的这个自性。那么文殊师利菩萨的这个十个大愿，大家可以看得出来，首先是发心诸圣度尽一切众，后面更清楚的愿亲平等，也讲到三恶道的众生，也讲到同参道友，那么在修行的过程，那么也讲到最后用自己的佛性，用自己的自性法界来加持一切的有情，那么终究能够成就佛道。所有的佛菩萨其实都是一样，在发心上都是无比的殊胜。那么因为他的愿力，所以有时候他会示现翻身，就像我们常常在唱诵清净法身佛，那譬如遮那佛、如遮那佛、释迦牟尼佛，法报化翻身。释迦牟尼佛他也可以展现法报化翻身，他可以每一个毛细孔能够化无量亿的佛，入所有一切的
时空。梦就是利菩萨也可以，但是在这一期释迦牟尼佛为娑婆的教主，文殊菩萨方便示现，是利菩萨来相助释迦牟尼佛。是一个无我的做法，而且常常在释迦牟尼佛的开示里面，文殊菩萨都请法让佛能够开眼，佛法来利益一切的未来的众生。那么文殊菩萨他对每一个众生真的就像母亲对小孩一样，要这样想。或者有人说他是诸佛之父也可以。那么他对众生的这种愿力，大家可以感受得出来，巨细迷离的，把所有一切的最难度的都发愿要度，不管外界的境是怎么样，他用菩提心，用慈悲心，用自信的本来智慧，把这个境能够转为清净的法界。所以我们刚刚讲文殊师利菩萨代表着就是金刚的佛性，不被境转，不管这个境是怎么对待自己，那么进而依本愿来转这个境，让它变成一真法界。所以这个十大愿也可以是说就是十法界，因为如果把刚刚所讲的通通包进来的话，应该是说从第一个大愿长到还没有成佛的，乃至于三地菩萨都包含在内。这是真正的度尽法界一切众生。那文殊菩萨在末法时期，那么也相对的非常重要，因为人的心常常容易被境转。刚刚讲的，被自己的无明烦恼、虚妄分别都被境转，那么正法也因为心的薄弱，没有办法像文殊菩萨一样有这样的金刚体性，斩断一切的无明烦恼，导致于我们的修行力量薄弱。又因为人心的不古，在修行的路上非常多的阻碍，所以我们要像文殊师利菩萨一样，坚定自己的信愿行，绝对不能轻言放弃，也不能随波逐流。所以我们在末法的时候也更能够理解为什么很多菩萨他手上会拿着智慧剑，会来捍卫正法，捍卫自己的菩提心，把自己的金刚菩提心能够把握住。所以我们就明白，那么今天我们就利用这个因缘来跟大家来恭送文殊师利菩萨的
心咒，那么也有称为文殊菩萨的智慧咒，因为那个咒音的这个磁场也代表着文殊菩萨的智慧，能够开显我们的智慧，包括佛性。我们现在就来恭诵文殊师利菩萨心咒。嗡阿拉巴扎那帝阿
Om Ajapaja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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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m Ajapajana
Om Arabhajanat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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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文殊菩萨六字咒妙音演扬十法界在文殊咒环绕法界让我们所有一切的不祥一切的黑暗一切的五阴烦恼魔我们一切内心的贪嗔痴气慢所有一切都消融让自己内在的五魔君转为五智的光明让我们五阴烦恼也转成五方佛智坚固自信的佛性在六字文殊咒咒音光明当中让所有的一切的友情开显了自信的般若佛性显除一切的无明烦恼心佛众生佛性光明光光相融所有一切迷惘的众生包括三恶道包括一切的内外魔都能够开显自信光明一线消除所有的黑暗无明烦恼灾障邪障病障魔障以文殊师利菩萨圣性力加持一切众生成就文殊菩萨的佛性不二
安住在自信的佛心当中。心佛众生皆是佛心，成就一真佛界，在寂静中，再慢慢的将新的光明法界，慢慢的收回自己的心中，也将文殊菩萨的十大愿收回自己的心中。自己就是文殊菩萨，行持文殊菩萨的愿，愿一切有情同登佛净土，那么再做个别的祈愿回向。好，慢慢的出定。那么我们刚刚的共修，会感受到文殊菩萨的功德力。那么这个功德能让我们自信的佛性开显，也能够让我们的心跟文殊菩萨的愿能够相合，然后以此愿力能广利有情。那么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跟大家先研习到这里。阿弥陀佛。